欢迎收听矽谷华人电台今天各项晚间节目，真诚面对听众，完整财经资讯尽在财经天地。 KTSF 26台接娱乐漫谈周乐，祝您寻找理财新方向。5月15号星期天于 Santa Clara Convention Center 主办2022 KTSF 财经嘉年华，虎虎生威化投资，嘉宾阵容鼎盛，王龙梅会计师教您省税好策略，美国泛宇集团 Philip Hu 讲解高收入高资产的传承规划， Long on Time 房贷顾问 Andrew B 探讨投资与房贷， REMAX 金牌经纪人 Frank 刘教您未宋筹谋，李小威律师分析后疫情时代遗产及遗产税规划指南， GMCC 万通贷款分析高通膨高房价多项强大利率，保险专家 Simon Chu Leverage up with more money and less taxes in retirement， Tri County Bank 区域经理 Anna 左商业贷款面面观，严介林博士分析股市流年与节气。5月15号盛大举行，免费入场，报名6509682000，分机103，或上网 ktsf.com。您想在湾区找到最合适居住的新屋吗？湾区新屋专家曾庆安 Stanley 曾专精新房市场，曾经与各大建商合作20年，不但熟悉湾区所有新房，还追踪到各地即将推出的新屋计划，可让您在第一阶段即可买到价钱最低的全新华屋。请速来电查询4087778900，请找曾庆安 Stanley 曾4087778900。亲爱的听众朋友，投资朋友，大家晚安，这里是矽谷华人电台，我是周乐。今天是4月27号礼拜三，首先让我们来欢迎我们上半场的嘉宾曾庆安新屋专家 Stanley， 你好。周乐你好，各位听众朋友好，非常高兴非常兴奋又回到节目中来了。我们也非常有机会跟大家分享一下新屋的信息。我们非常的想要知道在过去一个月里面在新屋的市场又有哪一些变化，有一些好消息啊，等等，或者有一些改变啊，都是从今天上半场的节目我们要得到知识的。那么现在啊 Stanley 看到通货膨胀真的是这么高，然后公司正在报企业的旺季，很多公司呢它的 earning 都不能够beat 他的 estimate， 虽然说这些公司的 CEO 已经提前纷纷出来降低他们的 estimate， 那这种情况呢也造成了股票市场的大幅下跌，然后反弹的时候大家就说还是卖点，在这种乌云盖顶的气氛之下，有没有影响到新屋的市场？这整个房市来讲的话，现在是4月，接近4月底了，比起1月2月的时候是稍微减缓了一些，那这是正常的，因为我们大家看到股市从1月到现在降了不少，我们湾区很多买房的人是需要靠股票的，所以股市是有直接的冲击。那利率呢，在这两三个月之内已经涨了接近2%，2%。我记得上一次这样强势涨上去是在1994年的时候。哇，1994年。我记得很清楚，那时候91到93连续3年利息往下降，贷款利率94年一年就涨了2%，现在是3个月就涨了2%啊，所以涨的幅度是比较快一些。那对房市有什么影响呢？我们可以看到，不管是新屋或者二手屋，现在不像去年下半年还有今年年初的时候这么疯狂，可是嘛，买的人还是不少，还是有人买，而且上市的房子二手屋稍微多了一些，所以嘛，二手屋多了一些，新屋反而没有增加。是目前就是说在新屋买卖的时候啊，我记得在去年年底今年年初的时候，很多计划排队的都是上百个人在排队的，每次推出来几个房子，有些人就说啊抽签，有些人说抽不到，有些人排队已经排了好几个月没有排到。现在呢，抽签的人稍微少一点了，或者排队人少一点了，还有就是要竞标的人标的价钱也没有像以前这么高了，可是嘛还是卖得不错。有些建商他推出来的时候，也许有一两个房子价钱标的高的，他没有当天卖掉，
可是过了一个星期两个星期也是卖掉了，也并不是说他房子卖不出去，所以要想要跟建商打交道说要杀价的，现在大概还没有这个机会。嗯 ，OK， 这个就是现在 general 的环境影响到新屋的销售。那如果说是在 resale 的 market， 这些房子上市已经有所增加了，其实这个也是一个 seasonal 的现象吧，因为大家要搬家，要为了孩子们上学，要改变 location 的话，它必须有刚性的需求。那在春季末，那您觉得这个 inventory 在新屋的市场是否可以跟进像 second home 的这种房子也会增加它的数量呢？不容易。二手屋的市场跟新屋市场有一个最大的差别，就是二手屋在卖的时候都是个人在卖，所以每一户想要卖房子的人都是他个人的想法。所以在最近，因为我们过去这一年房价大家都知道涨了不少，在湾区涨一年之内涨20%-30%是很多地方都有的情况。那目前有些人他想说，哎，房价已经涨得这么高了，那我不如趁现在房价好的时候拿出来卖。还有就是每年春天从3月、4月、5月这几二月开始都是买卖房子的旺季，所以上市的房子最近几个月看起来是慢慢增多，就是 inventory， 就是二手屋。新屋呢，这个情况是不一样的，因为新屋建商他不能说我今天这个计划我下个月想要多卖十栋，他原来每月推出来5栋，他不能说我下个月要卖10栋或者20栋，因为他建筑的速度有限，没有办法跟上的，只能每月大概就是卖这么多。那另外一个问题是说，新屋新推出来的计划也没有办法说我做建商的，我今天看到市场好了，我过2-3个月我就新推出一个计划推出来，这是做不到的。为什么呢？新屋在建商在从开始买地到经过各个政府审核通过，还要做这个环境的调查，再加上还要也许还要经过公听，有些市政府批的时候啊，要当地居民要开公听会反对的机会，所以这个程序呢，快的话2-3年，慢的话5-6年、7-8年、10年都有的。哇，真不容易。在2-3年前，新屋建商说啊，我打算要另外推一个计划出来，他开始买地。到现在，虽然也许他地买下来，也许政府批通过了，3年以后通过了，现在可以建了，可是他原来3年前他在做计划的时候，他是按照当时的建筑成本来计算，他每这个计划他需要花多少钱来建。现在我们知道这个供应链失调，再加上通货膨胀压力，现在涨得这么高，过去这一年之内建材还有这个人工建筑人工的成本啊一下增加了很多。那建商他原来其实建房子的它的利润并不是很高， profit margin 通常10%-15% 了不起了，所以呢最近碰到这种它的成本增加的情况，一下增加太多，它这个计划就建不下去了。因为它仔细算一算，我把所有的这些建筑成本加进去，我卖的这个到目前市场卖的价钱还没有办法回本，那它就不建了。所以是有一些计划原来是计划要建的，建商打算要推出来，现在就暂停停摆了。这个就造成说新屋的供给啊会受到一个一般人没有料到的一个限制。可是买房子的人虽然说减少了一些，可是并没有减少这么多，还是有很多人希望说能够买到房子。所以新屋的供需不平衡情形不会像二手屋这么容易解决，这是造成说新屋为什么价钱到现在还是非常坚挺的一个原因。所以要出生啊，要生产一个新屋，真的比一个二手屋要时间要 take longer by a lot， 真是不容易。建商有建商的困惑，建商有建商的顾忌和难处，不确定性真的是蛮
unpredictable 的。是，所以我们接下来可以介绍一下说现在有哪些还可以考虑的计划。是的，好的，我们再加一个比较短的一个问题。最近有一个听众朋友他问我一个问题，他说他问了我以后我还真不知道要应该怎么回答他，我觉得 Stanley 一定会很恰当的就替我们回答了这个问题。他说为什么 townhouse 在被很多 builder 都称为是 condo， 它的原因是什么？这个问题呢，其实上困扰了很多，我很多的客户都有同样的问题。有些建商他在卖的时候，他说我卖的是 townhouse style condo， 那有些人听傻了，我买的是 townhouse， 为什么你叫 townhouse style condo？ 实际上是这样子， townhouse 是一个建筑的形式， condo 可以是建筑的形式，可是也是它的这个在法律上你拥有权的一种方式。我解释一下啊。嗯，大部分人心里面想到 townhouse 是什么，就是三层楼连体屋，墙是跟别的房隔壁连起来的，然后上下三层楼都是自己的，这一般人想自己的空间 townhouse 是这样的设计啊。那 condo 是什么样呢？一般人想到就是说跟这个跟酒店旅馆或者说这个 apartment 公寓是一样的，一楼停车，地下停车，坐电梯上去，二楼三楼四楼五楼，然后里面都是平的，这是一般人的这个观念，所以 townhouse 是这样子， condo 是这样子。可是嘛，现在建商新建的新房子啊，95%他建的 townhouse 就是这种三层楼上下自己的，其实他的 ownership 就是所有权呢、啊，他在法律上他要把它叫成 condominium， 为什么呢？因为他地是大家合起来共有的。虽然说连体的上下三层自己的，可是地整块地是大家共有的，所以在这个产权报告上面他会写说是 ownership 是 condominium。 嗯，所以这个 condo 这个字呢可以描述它的建筑的形式是一个大的一个建筑，坐电梯上下，也可以说是你 ownership 就是产权所有权是 condominium， 所以这就是为什么造成这么大的困扰，很多人不了解的。嗯，那有没有 townhouse 它地下面是自己的，也有，大概有5%的情况是那种情形，而且是比较旧的老旧的这种 townhouse， 三四十年前建的话，那个时候划分的时候，虽然连体屋下面那块地是这户他自己拥有的，那个我们叫做 PUD plan unit development。所以嘛，现在建商他说我建的是 townhouse style condo， 那你就可以知道了，即使三层楼上下都是自己，下面地是大家共有，这样就了解了。那 condo 的话，如果说像建的像酒店一样，加一个旅馆，坐电梯上下，里面一个走道，两边都是住户，这种呢，它的拥有权肯定就是 condominium， 因为它地不可能占了一户划分出来的。我想这样子解释的话，可能很多人就稍微有一点概念了。是，讲得非常的清楚。好，我们现在马上进广告，那回来以后就要请 Stanley 来介绍很多值得考虑的新屋的计划，因为我们今天在上半两堂时间必须要在7:28就要结束。好的，听众朋友休息一下，马上回来。日本富士医疗高端按摩椅母亲节大优惠 FJ8500 4D 人工智能按摩椅折扣高达60%，资深理财顾问 Forest 于为您详细讲解房地产和寿险投资收益的大比拼，奋宇集团总裁胡正国分享高薪族、高资产族及自雇人士今年如何做好省税退休计划。4月30、5月1号周六日两晚黄金时段7:30与您共享娱乐漫谈好时光。奋宇教育开课了 ，APSAT 网络课程，全美最优师资团队，超过20年教学经验，帮助超过75%学生 AP 数学满分，超过90%学生 SAT 成绩显著提升。今年3月正式开课，提早报名享优惠哦！快与奋宇联络。孩子的教育不能等，详情请上美国奋宇集团奋宇教育官网 education.transglobalus.com 或致电888-831-8868888-831-8868。
八，询问详情。GMCC 万通贷款住宅贷款业务新扩展至德州、佛罗里达、亚利桑那、全美22个州，总部位于湾区的华人 Dirt Lender， 10万到500万的大小额贷款直接审核放款。欢迎致电 GMCC 专业贷款顾问，获得免费咨询。1-866-GMCC-WAY， 网站 gmccloan.com， 电邮 info@gmccloan.com。欢迎有经验的贷款顾问加盟。您想在湾区找到最合适居住的新屋吗？湾区新屋专家曾庆安 Stanley 曾专精新房市场，曾经与各大建商合作20年，不但熟悉湾区所有新房，还追踪到各地即将推出的新屋计划，可让您在第一阶段即可买到价钱最低的全新华屋。请速来电查询4087778900，请找曾庆安 Stanley 曾4087778900。听众朋友，欢迎回来。 Stanley 你好，现在可以开始帮我们介绍新屋了，并且这些新屋经过 Stanley 的筛选之后呢，都是值得大家考虑的。首先我们先从中半岛开始说起好吗？可以。中半岛新屋不多，可是现在有几个计划我介绍一下。在 Redwood City 红木城94061这个邮边呢，它有一个小的计划，10个单位3层楼的 townhouse， 传统设计，3个睡房，3个半浴室，加一个 den， 这个 den 就是有点像是办公室一样啊，做书房的。那这个书房其实有点像是一个睡房，它没有把它围起来，可是它这个书房旁边是有一个整套的浴室，所以只要把自己把墙围起来，这就变成一个睡房，就变成4睡房了。那它的建平2000尺到2100尺，很大，所以其实应该是4睡房的设计。我们前面有讲过，为什么它这样设计呢？是因为市政府他说，如果说你多建了多少个车位问题，对，建了太多睡房，你要多增加车位，所以是这个原因的。价位还没有定，可是很快就要开卖了。另外，同样红木城94062的 zip code 在附近，有9个，semi-custom luxury town home， 4到5个睡房，这个 single house， 这个是像豪宅的那种设计呢，因为它建平3300到4400，所以是大的 single house， 而且地也很大，1/4到1/3个英亩，在现在在湾区很难找到这样子的，很棒哦。而且它的地点呢是接近280那一块，我们很多人住那附近知道有一个地区叫做 Emerald Hill， 嗯，很好的地区，所以嘛，它的价钱大概也不便宜，大概要1200块钱一次，还算是可以的了。那有些方案它有个 ADU， 就是in-law unit 在 garage 上面，这个总共只有9套，卖完就没了。哦，现在开卖了吗？已经开卖了。那开卖已经有价钱啦。有价钱，所以我刚才讲差不多是1200尺，它不是一次推出来，它每次推出来一户。哦，那就把1200块乘以3300尺或者是4400尺，对，大概就知道什么价位了。 OK 呀，好。 San Carlos 94070在 downtown San Carlos 在什么地方呢？在 Redwood City 和 Belmont 两个小的 city 中间。那有一个condo flat， 就是平常坐电梯上下的，目前还剩下大概3-4户吧。它的2睡房1250尺，卖162万，1睡房小一点的750尺，149万。为什么这么贵呢？因为它在 downtown San Carlos， 在中半岛，大家都知道中半岛是我们整个湾区最贵的地方。再往北走一点到 San Mateo 94403呢，这个是在 San Mateo Foster City 的交界的地方，3个睡房的 condo， 也是 flat， 也是也有电梯上下的，1500尺，建筑比较大一点，140万。所以这样看起来比 San Carlos 那个要稍微便宜一些，1800尺，164万。所以刚才我们看到是这个两房的1250尺，162万。
这个三房三寓1864万，所以我觉得这个比较合算的。哎 ，it's a better buy。是。嗯。那么往南走一点，走到 Mountain View， 三个睡房，传统设计1500尺到2000尺的，3到4个睡房，总共呢，这个新的计划现在还没有开卖，可是快了，再过2-3个月就要开卖了，所以要排队。这个建商是用排队的方式卖的，所以越早排上去，买到第一个 phase。这个低的价钱的机会就越大，总共只有100多户，115户而已，所以这个要尽快排队。Mountain View 这个地点很好，它不是在铁路旁边，不是在高速公路旁边，往南走一点到 Sunnyvale 94085，三层楼 townhouse， 三个睡房的设计，1800到2100尺，都是三睡房，2100尺做成三睡房就算是很大很舒服的。起价大概186万，那它旁边有一个很大的公园，在这种地区很难找到大的公园呢。当初建商他在把这整块地划成住宅的时候，市政府就说你一定要留一块很大的地给大家用。市政府说的算。是，要不然他不批啊。嗯。那附近呢，在过去20年前呢，全部都是工业区。都是大公司，各企公司，后来就把那整区啊全部改建，全部重新规划，现在通通变成住宅了，有的是 apartment， 有的是 townhouse、condo 这些，所以整个环境现在看起来就整齐了。所以这个地点呢，离工作也很近，很多大公司都很近，方便。另外呢，94086，往南走一点，也有另外一个计划 townhouse， 在Sunnyvale的。也是三层楼的设计，它有设计比较小一点的两睡房，1100尺，价钱就稍微合理一点，130万左右。大的呢，大到2000尺呢，价钱可能就是1000块钱一尺了，也接近200万了。可是地点呢，离苹果总部很近，是Sunnyvale比较靠南边一点的地方，所以地理位置也还不错。嗯，那么我们再往南走一点呢，到Santa Clara。95051，这个地点呢是最后的机会可以买到 luxury condo， 就是像度假村一样的这种设计了，两个睡房，差不多1300尺，1400尺的140万，那它有一个很大的这个游泳池、健身房，还有这个会所，这些嘛，住在里面是非常舒服的。就是肯定，所以最后机会的剩下不多，只有几户而已了。然后再往南走一点 ，Santa Clara 95050，接近 Santa Clara University 有一个小的 townhouse 计划，总共只有12套，都是三个睡房设计，2200到2400尺，这住起来更舒服了，是，就很大，每一个房间都很大，客厅也很大。它特殊的是什么？它的客厅是在一楼。就是进门的地方，嗯，所以一楼就是一个客厅和一个车库，上到二楼就是吃饭的地方、厨房，还有一个睡房，然后再上到三楼的话就是两个睡房了，嗯，所以嘛，这个地点其实很方便。Santa Clara我们知道有些地区整个画在地图上看起来是整个南湾的中心，啊，所以地点还不错。然后嘛，三号线95117。是一个新的townhouse计划，95117在哪里呢？是在 Santana Road 旁边。哦，我们前几次有稍微提到过，这个马上要推出来了，下个星期就开卖第一批。哇，好兴奋哦！它有 townhouse， 有 condo， 它的 condo 呢就是不用爬楼，有电梯的，一楼是车库，不是挂停车位，而是有自己的车库。上去了以后呢，它有两房、有三房的设计，两房1300尺。三房1500尺，所以住得相当舒服了。我们知道，三房的1500尺的 condo 就相当于三房 townhouse 差不多1600、1700尺的建平。所以这个价钱呢，因为它的地点很好，大概不会便宜。据我估计，应该是差不多也是1000块钱一平方尺。那它的 townhouse 计划呢比较大一点，都是三睡房设计，1650尺到2000尺左右。那它的特性是有一个睡房
跟这个客厅、饭厅、厨房是在同一层楼，所以有些人喜欢这样子，不用多爬。那它的有一个比较特殊的设计，小的三房呢，它只有两层楼，一楼车库，二楼上面就是所有的活动空间了，还有水房。再往南走一点，走到天幕95008，很难得有这种两层楼传统独院，独门的这种独立屋，而且有院子的，有前院后院的，嗯，总共只有24套，都是四房设计，设计2300尺到3000尺左右，所以对一般人来讲，这个已经够大了。是，那有几个房子它还有 ADU， 就是 in-law unit， 所以它的 lot 一定也不会小，不是特别大，不过嘛，至少。比起 townhouse 来讲的话是有用多了，它有的辣可以盖 ADU 的话，小的就盖不成嘛。它是盖在车库上面。哦、oh, ，I see。现在大部分设计都是在车库上面了。呀呀。那它地点呢是接近这个 Los Gatos 的这个交界，所以地点还不错。那么，当然价钱不便宜了，大概要1200块钱一平方尺。嗯。我现在能够找到 single house 就很不容易了。那么它附近呢 ，Los Gatos， 这是真正 Los Gatos 的地址了，95032，这是一个很大的这个新屋计划，筹划了20年才建出来，有超过250套，这里面它有各式各样不同的房型，总共有10几个不同的房型，从一个睡房到3个睡房，从900尺到2100尺不等，很多设计，建筑的这个石料非常好，设计也相当不错。价钱呢也不便宜，你知道大家都知道 Los Gatos 10几20年才有一次新屋推出来的，很不容易，1000尺到1200块到2200块钱一尺，这是在 Los Gatos 跑不掉的了。好 ，Stanley， 那您是否可以用一分半钟把在东湾的新房子告诉我们？可以，Fremont 9539呢，也是一个最后机会，2层楼的3个睡房的一个 single house。最后剩下一套了，2000尺，不到200万，现在已经很难找到这样的设计了。它有两个 master bedroom， 一个在楼上，一个在楼下，特别适合退休的。同样呢，9539最后 luxury condo， 就跟我们讲在 Sunnyvale 一样，也是最后机会，就像是在度假村一样的。它是个 condo， 有电梯上下，很大的游泳池会所，2睡房呢1700尺，很大的。才卖130万，非常好了，价钱非常好。3个睡房1800尺，148万，最后机会。然后嘛 ，Pleasanton 94566，很难得有豪宅推出来的两层楼 single house， 地很大，这个是给真的是科技新贵买的，因为价钱呢，大概是要480万400万开始的了。Pleasanton， 很好。它是很好的区，5个睡房4000到4600尺建平，哇，够大。那如果说买不起这样的房子呢，可以考虑黑沃94544，新的汤号计划推出来，1600尺到2100尺，3道睡房，价钱呢大概从90万到120万左右，这个是 affordable， 难得有这样的机会了。OK， 哦，介绍完毕。朋友们，如果您对 Stanley 今天在跟大家介绍的这些新屋计划在不同的区，整个湾区都已经布满了，请大家记下这个电话号码：408-777-8900，408-777-8900，来请 Stanley 为您安排一个 appointment， 并且是免费的 consultation， 欢迎大家把握这个机会。新屋一屋难求，今天介绍的都是 jewel， 都是像皇冠上面的珍珠宝贝一样，非常感谢你 Stanley， 谢谢，我们下个月再见，谢谢，拜拜。好的，听众朋友，请继续收听下面侯秀琴 Helen Ho 的访谈。同时要跟大家呼吁，5月15号的虎虎生威化投资现在正在热情报名之中，希望大家可以在 Eventbrite 上面搜寻，或者是打电话到650-968-2000分机103来查询和报名。谢谢您。
KTSF 26台接娱乐漫谈周乐，祝您寻找理财新方向。5月15号星期天于 Santa Clara Convention Center 主办2022 KTSF 财经嘉年华，活虎生威化投资，嘉宾阵容鼎盛，王如梅会计师教您省税好策略，美国泛宇集团菲利普讲解高收入高资产的传承规划 ，Long on Time 房贷顾问 Andrew B 探讨投资与房贷 ，Remax 金牌经纪人 Frank 刘教您未送筹谋。李小薇律师分析后疫情时代遗产及遗产税规划指南 ，GMCC 万通贷款分析高通膨、高房价多项强大利率，保险专家 Seven True Leverage Up with More Money and Less Taxes in Retirement。Tri County Bank 区域经理 Anna 左商业贷款面面观，严继林博士分析股市流年与节气。5月15号盛大举行，免费入场，报名6509682000，分机103，或上网 ktsf.com。Rebecca Lim 顶尖房屋买卖团队，十多年来以资深的经验和丰富的房源服务湾区，深得客户青睐。Rebecca Lim 您房屋买卖的品牌 ，Rebecca Lim 4087206800 4087206800。日本富士医疗高端按摩椅母亲节大优惠 FJ85004D 人工智能按摩椅折扣高达60%，资深理财顾问 Forest 鱼为您详细讲解房地产和寿险投资收益的大比拼，奋宇集团总裁胡正国分享高薪族、高资产族及自雇人士今年如何做好省税退休计划。4月30、5月1号周六日两晚黄金时段7:30，与您共享娱乐漫谈好时光。矽谷华人电台各项节目除了在 svcmedia.net 网站重复收听以外，我们的节目也放在 Facebook、 YouTube 以及新浪微博中，您只要搜寻 svcmedia 或是矽谷华人传播公司，就可以找到我们的精彩节目内容，让您随时随地都可以享受 SVC。帮您早日搬进温馨的家，让您卖房经历轻松愉快，为您提供全面的高质量地产服务，团队作业快速到位。Yes, Next Real。听众朋友，我们现在来访问的是资深理财顾问 Helen Ho， 侯秀琴小姐。Helen 你好。各位您好，各位听众大家好。现在是4月底，相信大家的税都已经处理完毕，即使 file extension 可能痛的钱还是要交出去。那趁这个时候呢，大家就在想，民主党上台把税法改了很多，关于 gift 的方面，银两呢也可能在2026年又要降低了。那么心里着急，我们又住在税率很高的加州，就想说我趁此机会来把自己的 tax planning 来把它做好。 Helen， 那我想我们今天要讲的主题，我觉得您提的这个意这个主题非常好，就是像我们在周遭的我们的华人，那有 W2 的高薪人士，也有高资产的人士，也有 business 的 owner， 也有小业主等等等等身份的人，那这几种身份的人他们要来自己为退休金做规划，都是不一样的策略，是否可以从现在的 market 这么的波动开始讲起，然后把我们都照顾到，好吗？好的，谢谢您，谢谢。好的，当然了，每年四月份是我们大家非常痛苦的感受，就在这个月份会出现哈，因为交税的人，有的人真的会交的要哭掉的感觉。不过呢，我觉得大家都一定别忘了，其实有些东西是我们是可以 control 的哈，就是说，就像您刚才讲的 tax planning 呢，是天天我们要做的事情，可是大家天天都忘了去做，直到交税的那一刻才知道。那么今天的话呢，我们就借助这个时间，讲一讲，就是说 market 的动荡的太离谱了哈。我quickly 讲几分钟，就是 year to day 的话呢，那个标普哈，SP500 的话是降了13%，然后 one year 呢，从4月27到4月27，是持平哈。从去年的4月到今年的4月是持平，那么那个道琼的话呢是 year to day 呢，就是1月1号到现在啊，1月3号到现在是 down 9%，那么 one year 的话是 down 2% 哈，Nasdaq 的话呢是 year to day 是降了21%，哇，
我拉住 one year 的话降了11%。嗯，那就2000就是小公司了，小型股他们是降了17% year to date。 那么他 one year 也是降了17%。所以说呢，你能看得出来哈，这个 downturn 的这个趋势已经拉开了序幕。那你也知道，咱们大多数听众知道，我是比较希望大家的钱要锁住高点，不要让它都白白的去掉哈。嗯，所以说一定要采取一些措施，不要心疼。有些钱你该挣的也都挣了好几倍了，今天没有好几倍呢，也差不多挣了100%、80%、几十%，都已经拿到手了。如果你不稍微调动一下你的 portfolio， 可能再过一个月、再过两个月或者再过半年，你原本的 gain 一点都不见了。哦，越等越糟糕。哎，对，因为有这种可能。因为今年大的趋势呢，很多专家都认为今年是一个动荡的年，也该要动荡，该要真正的crash 了哈，这是很多专家都在说的事情。那么我们就是要锁住高点，怎么锁呢？我们的钱要有一部分出来，当然不是全部出来哈，一部分出来。Even you lost 20% or 17% or 9 or 10% already， 那还是不要心疼，有一部分钱还是要出来一些。这样子的话呢，你可以把它放在不同的 program， 因为呢，我们现在还有很好的产品。继续再给我们 35% 三一 bonus， 嗯嗯嗯，只涨不跌的 index 产品哈，那么只涨不跌的 index 产品又给你这么大的 bonus， 那如果 market 接着掉的时候，你是不是该抽效了呢？嗯，因为你至少拿到了35% 一次拿到了，对不对？那如果 market crash 的话，你的钱不会丢，但是呢涨的话呢，它给你翻1.75倍，所以说呢，有些产品真的是很不错，这些都是年金的产品。这个是 index 年金产品， okay. index 年金产品会给你这么大的三一 bonus， 其他产品不可能给你这么大的三一 bonus， 所以大家一定要把自己的 retirement money 先把它 cap 住一定的 gain， 不要都让它白白的再丢掉哈。所以说呢，缩水起来是很可怕的，缩得很快的。那当然了，我们也有讲别的年金，比如 variable annuity 或者 variable index annuity， 其实有很多产品真的很不错，大家不要掉以轻心。你知道吗？包括我自己哈，我自己的 RA 账户就是不在年金的产品，它也在掉啊，它也有几个 percent down 的，对不对？嗯。那么我的 asset allocation 做得很到位，所以我不怕，就让它随便掉，因为这一块钱我本来就要 expose to the market 100% 的。那其他的已经涨到年金产品里的话，那我很多年金产品是只涨不跌的，对吧？所以这样子呢，你的钱至少你就会不用那么 panic 哈。所以说这是下个 trend 要发生的。那当然了，这个 tax 的 benefit 呢，其实在锁我们的根的同时，你一定要把这个 tax benefit 再 inflate 进去。这样子的话呢，你可能得到3倍、5倍、10倍的 final result， 甚至更多。嗯，单独轨道。那么大家可能都知道了，通常我讲的话就是说，咱们的 pool money 就分三个 pool 嘛。第一个就是我的 pool， 就是说不管怎么样，我今年都要交税的 pool， 就叫 taxable every year 的 pool。嗯。还有呢，就是 tax deferred 的 pool， 就是我以后再交税，现在不交税，我是延税的 pool。延税。延税的话呢，大多都是跟我们的退休金账户有关的，大多哈，嗯。还有呢，就是我们的 rental property 的 capital gain 也是延税的一个 pool 的钱哈。那么另外的一个 pool 呢，就是说我的钱呢我都交过税了，我以后的钱我不管升多少倍，我再也不交税了，我们就叫它 tax never again 的 pool，哎，就说我交过。我 I will never pay again to RS， 这样子的话你就跟 RS 永远的分家了，不管你的 portfolio 的 performance 是10倍、20倍甚至100倍，像小孩子的话 no kidding 绝对是可以翻100倍的哈。嗯。那么这样子的话呢，我跟 RS 没有任何关系了，我不管将来拜登的政策如何变，或者 future president 的他政策如何变，那么我们大概的一个 common sense 就知道说 tax 是越来越 heavy 的，不是越来越轻的，对吧？嗯。那么我们有生的余年，不管我是活30年还是40年还是100年啊，无所谓，就是说你不管活多久，你的钱被 RS 永远分家了，这样子的话就变成一个一劳永逸， forever is my money， forever my beneficiary's money， 跟 RS 没有关系。所以呢，我们在选产品投资的时候，一方面要照顾到 market 的 risk，
更大的一方面，我们要在 tax 上面 strategy 要做得到，要把利益最大化啊。所以说呢，希望我们的听众朋友不要只是听一听那个 moment 说，哎呦，哈利说的对，我应该 do something， 然后过了那个 moment 就啥也没干了，这样不行的。嗯，这个要我们保护的，我们好不容易挣来的钱，我们一定要好好的保护它，不然的话呢，你就白白的一边挣一边漏，你的钱就等于是存不下来嘛。对对对，嗯，所以说。那当然具体怎么操作的话呢，首先的话呢，我要呼吁的是大家一定要把自己的 retirement 的账户的钱多存一些，特别是小业主，如果你没有 group 的 retirement， 如果你有五个员工或者更多的话，你必须在今年的六月底之前开一个 retirement group retirement 账户 for your team， 不然的话呢，咱们的加州会 penalize 你的，所以说这是个新的 law 哈，大家一定要 be compliant，所以这样子的话呢，就不会被政府罚到哈。当然，你要是超过了十个，超过了更多的，你更是要有 group 的 retirement 账户给你的给你的整个公司了哈。那么这个的话呢，可能是很多小业主不见得一定知道哈。这个确实，对，这个要做的，不管你是做 group 401k 也好 ，group SEPRA、group Simple RA， 反正就是一定要有 group retirement 账户就对了哈。如果需要帮助，当然可以跟我们联络。另外的话就是你个人的话呢，那个税，延税的钱就是我们的 retirement 的哈，通过你公司的账户也好，通过你 self-employed 的话，你自己 set up 的账户也好，都要做 tax deferred 的。那么 tax free 的话呢，就基本上呢 category 就是包括四大块，第一大块，OK， 第一呢就是 Roth IRA 和 Roth 401k， 还有 backdoor IRA 是属于这种。就是属于 Roth IRA、Roth 401k， 就是税后的钱进来的，但是呢，以后的增值永远不交税的。对，那当然你要做 Roth IRA 的话是有收入限制的，可是你要做 Roth IRA conversion 的话是没有收入限制的。所以说呢，这个大家一定要做。如果你的公司有 401k 的话，它通常有可能也给你个 Roth 401k 的选择，那么你存到这个 Roth 401k 钱也是税后的钱进来的，但是以后的增值是一分钱税不用交的。哎呦 OK， 对，对，但是这个钱已经是税后的钱了，所以不交，后来不交也就是不要被 double tax 的意思是吗？哎，对的对的。它最酷的是呢，Roth 这个 category 的东西呢，它属于不管我给自己用也好，还是给我的后人也好用也好，通通不用交税，所以它就很 sweet 的一个部分啊。那当然它的功能和 life insurance 有类似的功效，但是呢 life insurance 有个别的人有点抗拒哈，或者他已经买了很多 insurance 了，他不想再买更多了，那么你就是要这两个部分都是要 balance， 这两个部分是我的 favor of favor portion， 因为是避税的嘛。留给后人也是可以避税的，留给自己用也是可以避税的，并且这个钱你 Roth IRA、 Roth 401k 过了59岁半都可以随时取用了嘛，对吧？对。然后 life insurance 的话，你根本不需要等到59岁半，你今年比如说30岁满了，那你说我下半几年我需要钱，你随时可以去取那个钱，它就比 Roth IRA、 Roth 401k 更灵活了很多，那里边的钱呢也是只涨不跌的，这个很好的地方，只涨不跌的，因为它是 index 产品嘛，所以只涨不跌。那这个钱你随时取用是不用交税的，也是随时可以拿出来的。那有些个别的比较 wealthy 一点的客户，比如说他的 net assets 超过了500万，或者是超过了1000万资产，这样的客人的话，他甚至可以用银行的钱来买这个。那这样子的话呢，他这个就更好了，拿着银行的钱来买，然后自己也不掏钱，最多掏个 interest 给他们，然后呢你挣的那个钱在你的 policy 里钱你随时可以取用，然后你要是不想用，那你就接着 deliver 到 future， 或者是给你的 future generations to come， 比如说孩子这一辈了，孙子这一辈了哈，或者说你退休了之后我自己取着用啊，都可以，通通不交税。哇，借人家的积分的这个贷还是个金贷，因为是不交税的钱嘛，对吧？所以就变
差距非常的大。嗯 ，OK， 谢谢 Helen。Helen， 你讲的如此的行云流水，可见的您有多么的纯熟了对于这个行业。我们现在先进一段工商资讯，回来以后呢，我想听听看您对于我们中国人这么喜欢买 tangible 的 asset， 比如说房地产，您是否也有试着比较一下这种 intangible， 比如说 life insurance 里面有multiple 的 purpose 的这一种 risk management， 然后又已经可以把它当成是自己的资产的一部分，跟 tangible 的 asset 像是出租的物业啦等等来比一比，您觉得它的优点缺点各在何处？听众朋友，如果您要联络到 Helen 来请教关于您自己量身定做的 financial planning 或者是退休金计划的话，或者是税的计划，请致电650-678-0718 650-678-0718，或者是写电邮到 helen@wholefinancial.com。 Whole 的拼法是 H-O-U。 休息一下，马上回来。 Helen Whole 是一位全方位的理财顾问，在他十多年的职场中尽心尽力地为个人、公司及团体做财务规划。 Helen Whole 是资深 broker， 代理上百种产品，为特别的您制定适合您的理财大计，请致电 Helen Whole 650-678-0718洽谈详情。KTSF 26台接娱乐漫谈周乐联合主办北加州最盛大的财经座谈会，2022 KTSF 财经嘉年华虎虎生威化投资，5月15号星期天于 Santa Clara Convention Center 盛大举行，邀请多位重量级各行业泰斗权威解读关系你我的财经话题。5月15号星期天免费入场，查询及报名650-968-2000分机103，或上网 ktsf.com。在繁忙的城市，在天涯的尽头，最艰险困难的任务，启发你无所畏惧的智慧与精神。轻量化钛金属表壳，搭配大师天文台认证自动上链机芯，欧米伽海马系列300米007版本腕表，重现007电影经典灵魂。湾区华人独家代理 Westview Valley Fair CH Premier Palo Alto 史丹福购物中心昌兴珠宝。是一位全方位的理财顾问，在他十多年的职场中尽心尽力地为个人、公司及团体做财务规划。 Helen Ho 是资深 broker， 代理上百种产品，为特别的您制定适合您的理财大计，请致电 Helen Ho 650-678-0718洽谈详情。听众朋友，欢迎回到 Helen Ho 侯秀琴时间。 Helen， 刚才我们讲到了关于 tax planning， 尤其是我们当在计划要退休以后，我们的 earned income 当然就比较少了，那我们如何能够确保我们的 luxurious 的 spending habit 还是可以 maintain， 或者是不至于在因为收入变少会去，我们真的不希望。那很多人呢都是说，哇，房地产发财，那继续从现在2022年以后还可以在房地产 passive income 来 support 我们的 spending 的这些好的或者是坏的 habit 吗？您是否有曾经做过 life insurance 和房地产的这种升值啦，这种 generate 的 income 来做一个比较，到底谁输谁赢呢？谢谢您这个很好的问题哈。其实呢，我自己呢也是有很多个 rental property， 曾经我当然是要比较我做 rental property 投资，还是我做 life insurance 投资，还是我做年金的这种投资，哪一个出来的效果更好。当然了 rental property 的话好就好在呢，你是有个 leverage 嘛，因为你只要用着 down payment， 然后呢用那小小的 down payment 去赚更多的增值空间，所以你的 cycle 要是对的话是听起来是不错的哈。但是呢我发现很多我的周遭的朋友也好，还有客人也好，他们很害怕的，也是有点 tired 的感觉，就是说经常会有 tenant 哈，把他的房子给他搞坏了，然后把东西无理由的给他弄得不行了，然后就要去修修补补的，然后每一次 tenant 出去几乎都得要 repaint 呀，或者甚至换 carpet 呀，所以就是 overall 呢，我们算过，就是如果哈，你的这个房子的 cash flow 还算是 positive 的话，当然如果不 positive 的话，你只能看你的 capital gain 了哈。那这样如果你卖了，你就 realize capital gain 的话，你的 annual rate of return average
只有4%-6%。嗯。For long term。嗯。那就包括你的增值，包括你的这些write off， 包括你的什么都算哈，你的 average compounding rate 就是4%-6% compounding rate， 基本上是这个样子。但是你要是做，投资的话呢？你基本上做比如说你做年金也好，你做 life insurance 也好， average return 4%-8%-12% compounding 的。哇、wow. 所以呢就会变成说，你呢虽然做 life insurance 是有很就是说很当然你要 make sure 你的身体是 insurable 哈，嗯，自己的身体没有大的障碍，没有大的问题才可以。当然有的人他是也给自己的子女买了，甚至有的人给他的孙子辈买了，都有哈。那么这样子的话呢，你就可以是说，那越是年轻的人，越是小孩子的买，他的那个 compounding 的 rate 越好嘛。嗯，所以那因为时间比较长，对，时间比较长，最主要 cost 也低，比较低。然后这样子出来的效果可能就会变成很多很多倍的 return。所以说呢，我个人的 take 是这样子的哈，就是说在我们这个 property 啊投资的话，它是有 cycle 的，它是 tag along with 大的气候，不就是 stock market。那 stock market 最近20年呢，我们也都知道，除了2000年和2001年 downturn 和2008年2009年 downturn 之后，我们一直是 upturn。那么一直 upturn 上来呢，一路走上来，那么的房地产一直20年也都是一直是 upturn 的，对吧？所以这样子来的话，大家都会觉得说我肯定是放在房地产不会丢钱的。嗯。但是 the thing is nobody knows, depends on the future。那么 property 如果我们当过 landlord 的人，我们都知道我们要 deal with all the hassle。那通常租房子的人不是很 high-end 的，除非你是很贵的房子，对不对？那么如果是 regular 房子做，你的 tenant 一定不是跟你是同一水平的人，那么你就会觉得说他会让你伤脑筋，他会让你很他会让你很不舒服，让你觉得很累，你这种 with dealer with lower cost 的。那你要是租在外州，这房子是租在外州，那就有更多的 hassle， 你根本飞不过去嘛，对吧？也不容易过去嘛。所以这样的 overall 的这个 torture to the landlord 其实也是 opportunity cost， 不是吗？因为你本来生活可以过得很自在，而你呢没有，你选择了要 deal with 你的 tenant。 那我就很哦，因为我曾经也是有8座-9座 rental property 的。那么我最近3年的 strategy 就是每年卖两座。那么我最不开心的一个 experience 就是我曾经有一个老黑，他现在1年多了都不付我 rent。 哎呦，经过这个样的一个 process 以后，你是不是觉得我再也不想当 landlord 了啊？就是有点 extreme， 对吧？可是我很多客人都有类似的经验，不见得是老黑了，什么都有哈。嗯，所以说呢，就是这样的一个情况呢，因为小白也可能会这样子。也绝对的。你上个星期我不是正在夏威夷度假吗？就有一个亲朋友给我打电话，他是也我很多房子，他说哈利，我现在根本不想当 landlord 了。嗯，那我说你教教我怎么去 activate 出来，怎么来把我的财产理得更好。所以我马上就会跟他喊 meeting。 所以我相信呢，我们这类的人都知道 rental property is a good return， 但是它不是最好的 return。 嗯，然后会把你的心给你弄得很累，弄得很乱啊。然后你就会哦，那就加上我们加州呢有变化，说不可以step up base 了。嗯，那么你就变成说，假如我买的房子是100万，那我死的时候是200万。嗯，那么我孩子 inherit 这个房子之后呢，他就按100万的 base 来给我算的。我孩子扭头卖了以后呢，假如说2.2个 million 卖了，那么他的 capital gain 就是1.2个 million。 嗯，啊，贵的很痛苦的，对不对？嗯，那邓先生呢，现在也在 propose这个 change， 但是 more likely 不见得能通得过。可是我们加州已经通过了了。嗯，就我们加州的这个1.2个 million capital gain 你是要交税的呀，对不对？所以呢就变成说这个隐患是很多的。那么 again rental property 它所有的 property 都是有 cycle 的，所以我也有很多客人带着说哈林，我现在不着急买，那么我呢就等着 market crash 之后我再买我的another residential home 也好，或者 rental home 也好。所以说呢 again你不 take 不 realize capital gain 你就没有 gain， 因为它都是虚的，直到你 realize 之后它才是真的。
那当然我的 CP 朋友也有很多说，那就做101031嘛，roll up 嘛。那你 roll up 意味着你永远有更多的钱在 market floating， 在那个 rental property 的 floating， 那也是等于是 paper money， 哎，这个 again， 你愿意 deal with how much hassle， 你愿意 with deal with how easy life。 那我后来就 realize 到，我在 stock market 也好，我用 mutual fund 也好，我用年金也好，我用 life insurance 也好，我都可以 easily beat 我的 rental property 的 capital gain， 哈。然后我又没有 hassle， 我随时可以 liquid 我的 money。 那如果你用了的 tax free 的 portfolio， 那你是不是就可以不交税了呢？那你的同样的一个 portfolio， 你可以变成两倍的 return， 或者是至少1.5倍的 return additionally， 对不对？所以呢，我很高兴你问我这个问题哈，终于有机会给大家表达一下我这一块的一些 analysis。如果大家感兴趣的话，可以单独聊。我会把我更多低调的 analysis 给大家分享。是是，那为什么这个人寿保险呢，可以拿钱出来用而不付税呢？因为它是有一个特别的 tax code， 叫7702 tax code， 这是 RS 给的。那 RS 允许我们用一定的钱来买 life insurance， 并且现在 life insurance 都有生前利益、大病、重病、长期护理，对不对？嗯。所以说，他是希望政府呢，不希望我们 rely on 政府，他希望我们用 rely on 自己，把自己的事儿搞定。包括他给我们 401k 啊，这些所有的这个 retirement 的这个 code， 也是希望我们不找政府的麻烦，我们可以好好的退休生活，对吧？嗯。那life insurance 的话，它是希望大家都可以有不幸的时候发生的时候呢，你的家可以正常的运作，不需要都去让政府吃政府的补助。那拜登呢，在他上去年哈上台之后，他是用了一个新的 law， 把7702允许你 funding 的 money 的 cap 提高了。嗯，就是说一个人买100万的保险，以前呢你可能只能放个3万的 C 啊，假如说这个人的年龄适合，他最多只能放3万。方面付100万，结果呢他的庆祝以后呢就可以放到4.5万甚至5万 per year， 那么意味着有钱人就可以用更多的税后的钱 tax shelter 到投资到 life insurance 里，然后这个钱呢滚起来就 super 大了，因为你的雪球比较大嘛，就起始的时候，所以你滚起来以后，你就会变成退休的时候你会非常的开心，有太多的钱可以拿出来自己用，自己不用 tax 给小孩，也不用交税。那么如果你要是到了一定财产 level， 你还可以用不可更改的信托，然后呢把你的 life insurance 不可更改的信托就是搭配着用，叫做 irrevocable 的 life insurance 的信托 trust， irrevocable 的 trust。 对，你可以把保险放在 irrevocable 的 trust 里边，这样子的话连 death benefit 也不算我们的遗产的那个额度。比如说我要是去世的话，我有1000万 life insurance， let's say， 那我本来呢我已经有1000万了，对不对？那我1000万的 asset 加上我1000万的 death benefit， 我就2000万了。我2000万，但是我今年要死的话，我最多只能放1000多万嘛，对不对？那我多余的那个 difference 2000万和1000多万之间呢，我要交遗产税的，对不对？嗯。可是我1000万的 life insurance 通通放在不可更改的 trust 里了，结果我死了。那么我这1000万根本不影响我 anything， 我 real asset 的1000万我正好 below 我的 quota， 所以我一分钱遗产税也不用交啊。越来越多的富有的客人都会来找我们做这个 tax planning 的时候呢，我是看他的 asset size， 我就会适当的把有钱人就会给他让他的 lawyer 或者我给他介绍 lawyer 再做个 additional 的 irrevocable trust， 这样子的 life insurance 就不属于遗产的一部分了。那其他的 asset 你总是可以 switch 来 switch 去 during your lifetime， 你就可以连遗产税一块都给避了。是，好哇，时间过得真快。那 Helen 今天讲的这么顺，事实上就是因为您的专业度太高，您的这个工作素质实在是太准确了。好，要联络到 Helen 来帮助自己怎么样做一个全面的财务规划，这不是最富有的人做的，而是中产家庭绝对要来做一个完善的规划。650-678-0718 650-678-0718，或者是 Helen@wholefinancial.com。 我们今天时间已经到了，非常感谢 Helen， 祝你有一个愉快的夜晚，我们下个月再见，拜拜。下次见，拜拜。
以上言论纯属嘉宾之意见，不代表矽谷华人电台、财经天地及主持人的。